美食博主极限12小时，带你们感受西安碳水暴击。哇，这个状态太美了！我第一次吃到这么香的饺子。哇，西安人你们真幸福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朝阳。美食之旅来到了西安，这里也是碳水之城。接下来我们用1天的时间去吃一下坊上的小吃。这回坊上的小吃也是特别多，甲午油胡馅，韭黄的韭菜，来个经典的葱花的，一共3种馅，葱花、韭菜、韭黄。哇，这个状态太美了，切一下吧。好嘞。再来配一个肉丸胡辣汤，这里面都是啥呀？各种蔬菜，还有丸子、肉丸、辣子都要。辣子都来点。肉丸胡辣汤，当地人很多人都配这个饼泡这个胡辣汤里，跟我们河南的胡辣汤完全不一样，里面的芡花的比较多，味道很香辣。我跟你说，这个饼贼好吃，上次来西安就吃过了。里面的肉馅很多，这个一定要趁热吃。一口油胡馅，再来一口胡辣汤，能给人香死。到了这里，这个油胡馅跟肉丸胡辣汤一定要尝一尝。老本行油泼酸汤水饺，现包的，3两油泼，3两酸汤，专门从外地来吃你这个饺子的。欢迎。这辣的不辣是吧？辣椒香。美得很，酸汤水饺，哇，油泼水饺，这饺子看得我都流口水了。哇，我第一次吃到这么香的饺子，主要这个辣子太香了，里面的馅也很粗，牛肉韭黄的饺子，哇，配这个饭太美了。他们这里的回坊上的小吃好吃的太多了，我觉得1个月都吃不完。果然这边的油泼辣子太香了，西安人你们真幸福。再来个冰峰，哇。来尝一尝这个酸汤的水饺，哇！给你们看一下里面的馅，好过瘾！第一次吃水饺吃到这么爽，再放点醋，我觉得会更好。酸辣味道直接翻倍。他家这个油泼的跟酸汤的都很好吃。哇！接下来我们来吃个小炒，这家的烧烤也不错，现在卖的烧烤，牛肉要30个，肉丁要20个，要1个馕。盐筋没有吗？盐馅有，大家都发酵。牛肉小炒优质的，馍我自己掰，先掰馍。这个掰馍虽然自己费功夫，但是我感觉还是自己掰的香，手指盖大小就行，掰了15分钟的成果。我第一次来西安的时候吃的是羊肉泡馍，先尝一尝这个牛肉小炒。烧烤正好也来了，牛肉都快2025年了，你敢相信吗？西安的烤肉1块2，这个是牛肉，这个是肉筋儿，太美了。再尝尝这个牛肉，哇，这边的肉特别嫩。这种是刷酱的，还有一种是不刷酱的。哇，优质版的小炒，吃这个应该跟泡馍一样，就扒拉着吃。哦，好烫，果然自己掰的馍就是香。粉丝，这个粉丝已经吸饱这个汤汁，特入味。这个馍也是比较吸汤的，表皮软软的，里面硬硬的。这是它里面的牛肉，好过瘾。这吃小炒不是为了这口糖蒜的，肉筋跟板筋儿。粉这么肉香，没有人参多，加上孜然辣子的香味儿。烤馕，我只能说西安人你们太会吃了，真的香炸了。这泡馍就得扒拉着吃，我觉得这样才有灵魂。西安不愧为碳水之城，今天这一天在这里吃的太爽了。